哎，你干嘛呀？别动，你捋我太近了。别动，没碰到你，说过不动手动脚，没碰到你，有一段距离，我的手指放在你的背上。但是你这个距离就相当于碰到我了，我紧张，我紧张，我就头晕。我姐，我姐在那儿。放松，后背别太直，深呼吸，对，放松，靠过来点儿，啊，靠近点儿，这样不和谐。靠近点儿，有人碰你了。哎，对，再近点儿。 剩下呀！哎，先生，您的咖啡。哦，谢谢。谢谢。请慢用。这不来一杯？剩下他不可能轻易跟别人结婚的。他肯定是中了你的陷阱。不是你别喝了，你赶紧放下。 你看着我的眼睛，真诚地告诉我，你喜欢盛夏吗？